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来到了湖北襄阳的古隆中，这个地方非常有名，看过《三国演义》的都知道这个地方。据说呢，诸葛亮当时在这里隐居生活了差不多10年。后面呢，刘备来到这里三顾茅庐，在这里和诸葛亮发生了非常有名的隆中对，最后呢，奠定了3分天下的基础。诸葛亮呢，也被刘备的诚意打动，答应了刘备，最终呢，出山辅佐刘备。也算是诸葛亮踏上了他的人生舞台。最后，诸葛亮呢是鞠躬尽瘁，死后以辅佐了2代帝王，是在陕西五丈原去世。之前我们也去过那个地方，相当于我们去看了诸葛亮晚年生活的地方。那么今天就来看一看诸葛亮年轻生活10年的地方。在古隆中这里还有个草庐，那么诸葛亮在隐居的时候就生活在那个地方。看过《三国演义》的都知道，里面也有个草庐，就是在这一块拍摄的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准备去看一看，也来介绍一下诸葛亮一生的故事。这边是游客中心，古隆中这个景区非常有名，一般和诸葛亮有关的地方都算是知名度比较高一点。那这个地方我也是用湖北的旅游年卡，只需要去里面购买一张观光车票就行。已经上车了，观光车是20块钱。游客中心离古隆中呢还有一段距离。现在很多地方都是这样的，游客中心和景点会相隔一段距离的。一下车就看到这里一尊塑像，这就是诸葛亮了。诸葛亮大家非常熟悉，可以说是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的一个人物。关于他的故事非常多啊，三顾茅庐、草船借箭、三气周瑜、空城计、火烧赤壁等等。我们看《三国演义》，很大一部篇幅呢都是和诸葛亮有关。他是东汉末年以及三国时期的一位人物，是一名杰出的政治家、军事家、发明家、文学家，还有外交家，也是武庙十哲中的其中之一。前方这座牌坊呢，是来到古隆中看到的第一座古建筑，它不是诸葛亮那个时期的，属于清朝末年建造的，上面写了3个字“古隆中”，是纯石头建筑啊。在这个牌坊主要是那些文字。其中有一副对联是杜甫写的：“三顾平凡天下计，两朝开尽老臣心。”这里讲究的就是刘备啊，三顾茅庐，他有这个诚心，有这个诚意，打动了诸葛亮，换来了诸葛亮辅助刘备和他儿子2朝帝王的忠心。这是一种平等交换，说是交换，那其实呢也是相互看对眼了。等一下我们再仔细的说一下。在两边呢也写着淡泊凝滞，宁静致远，表明呢诸葛亮在这个隆中隐居时，虽然过着平淡的生活，过着农夫的生活，却是呢胸怀远大的志向。为什么会说农夫呢？相信大家一定听过曾躬耕于南阳，说的就是他在南阳郡这里隐居。在这个牌坊后面也有文字：“3代下一人”，这是诸葛亮的狂热粉丝北宋的苏轼写的一句话，说诸葛亮呢是夏商周3代以后最高尚最伟大的人。这就有点夸张了，肯定不是的。关于古隆中诸葛亮隐居的地方，到现在还有点争论。一种呢是说他在河南的南阳，还有一种说法就是我们今天来的湖北襄阳。主要呢是根据《出师表》里面的一句话：“臣本布衣，躬耕于南阳。”说诸葛亮在河南南阳隐居的，就是根据这句话；而说在湖北襄阳的，就是说南阳是当时的南阳郡，这两者是有区别的。东汉末年战乱比较多，诸葛亮的父母呢又比较早去世，当时呢他就随着他的叔父诸葛玄来到荆州，投奔当时的荆州牧刘表。他们是一家的人过来呀。当时他的大姐啊嫁给了襄阳有名的大家族，二姐呢也是嫁给了另外一个名门望族。她的姐姐能够嫁给名门望族，就证明诸葛玄、诸葛亮他们家族也算是有一定的身份，有一定的地位，并不是普通人家，可以说可能就是寒门子弟吧，或者说没落的贵族。这也为诸葛亮后面打下了一定的基础。到了公元197年，诸葛亮的叔父去世，诸葛亮呢就带领他的弟弟这些人来到了古隆中这个地方生活，长达了10年。诸葛亮17岁到27岁都在这里。
很多人说是隐居，那其实诸葛亮在这里生活居住绝对不是隐居，他在这里生活，在这里学习，在这里观察天下事，以便有朝一日能够实现自己的抱负、自己的理想。后面等来了刘备，一出山便天下知。我们去里面走一走。诸葛亮的故事大家都非常熟悉，大部分人呢都是通过《三国演义》来了解诸葛亮的。那其实呢，《三国演义》有一些演绎的部分，真实的三国的故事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仔细看一看《三国志》。在《三国演义》里面，把诸葛亮演绎的是无所不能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。那其实呢，真正的《三国志》描述的话，还是有一点点区别的。诸葛亮呢，他相对来说政务能力非常强，就跟西汉初年的那个萧何一样，能够把政务、把后勤搞得井井有条，是一个当丞相的好料子。你像在刘邦的时候，后勤、政务有萧何，军事呢有韩信，那个谋略呢有张良，而诸葛亮呢，他最擅长的其实就是政务。在《三国演义》当中是描述诸葛亮在古隆中这里隐居了差不多10年的时间。后面刘备得知诸葛亮是一个人才，就想请他出山辅佐自己，先后来过了3次，最终呢是请得诸葛亮出山嘛。在这个地方有一个非常著名的隆中对，诸葛亮呢为刘备确定了那个战略。很多人可能也是认为是由于刘备的恒心、刘备的诚心打动了诸葛亮，那其实不是他们可以说是2个人一拍即合，都有这个想法，就是说刘备确实是要人才，他要寻找人才，只要是人才，不管是谁，他都愿意要。而诸葛亮呢，就是他早早的就选定了刘备。现在我们来分析一下，为什么刘备和诸葛亮都是相互有这个意思。在古代封建社会有这样一种说法，一个人读书读好了，学成，卖与帝王家，就是说你想要成功，想要出人头地，那你就必须为这个帝王服务，相当于去当官。你看后面宋、明、清那些官员呢，普遍的都是通过考试科举上去的，当然有一部分不是那诸葛亮也不例外，他当时有一身的才华，不想自己埋没，那么必须要选一个人去服务。那当时还没有科举制度，那他要让别人知道他有才华怎么办呢？那就必须有人脉。在当时可能就是在这里隐居的原因。诸葛亮并不是平民他应该是寒门子弟。那个时候的寒门并不是指老百姓，而是指没落的贵族。那当时南阳郡、襄阳这一块有很多名士，比较有代表的就是呢，好像是水镜先生，还有诸葛亮的岳父姓黄诸葛亮尽管是在这里隐居，同时呢，他也是结交各种名士，就结交各种读书的人。特别是他后面呢娶了他老婆黄月英，那他的岳父更是会帮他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雕塑就是诸葛亮的岳父，当时他也是襄阳人，离现在的古隆中大概也就几公里的距离，那里是叫做黄家湾。诸葛亮呢经常向他请教学习，一来二去呢就和他的女儿好上了。那么他本身也认可诸葛亮的才华，就把他的女儿黄月英嫁给了诸葛亮。这个女子也是一个才女，文化素养非常高，和诸葛亮结婚之后就一直默默的在后面支持着诸葛亮。一方面诸葛亮到处结交那个名人，这些文化人，另外呢他岳父也向其他人推荐他，那这样诸葛亮的名声就打出去了。当然这也是诸葛亮自己有本事有能力，要不然那这些名士也看不上他。那这样的话，诸葛亮的名字就传遍了很多地方。当时有这样一种说法，卧龙和凤雏得一个人可以得安天下，诸葛亮是卧龙嘛。这个说法我觉得有点夸张。2个方面，一个呢是《三国演义》把诸葛亮说的太厉害了，说他是卧龙。
说他是能够帮人得天下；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当时宣传诸葛亮的那一批人，把诸葛亮宣传的太厉害了，得到诸葛亮就能够得掉天下。那么当时曹操和孙权那一帮肯定会派人来请诸葛亮的。诸葛亮当时的名声啊，肯定是只限于襄阳这一块，还没有流传到全国。如果真的流传全国的话，肯定有很多人会来找他。那当时刘备呢，可以说是山穷水尽，他手下的谋士啊没有了。上一个谋士呢，徐庶呢是比较厉害的人物，他呢跟诸葛亮关系也很好。当时由于曹操使的一些计谋，这个徐庶呢不得不去了曹操那边。他在临走之前呢，就向刘备推荐了这个诸葛亮。在当时襄阳名士那个水镜先生司马徽也向刘备推荐了诸葛亮，这就是推荐了，也是诸葛亮的人脉。那刘备得知这个消息之后，他肯定非常高兴啊，因为在刘备眼里，徐庶已经非常厉害了。那徐庶说诸葛亮比他还厉害，说得到他这个人可安天下。那刘备呢，就马不停蹄的来这个古隆中寻找诸葛亮，邀请他出山。那当时呢，第一次、第二次都没有成功，包括关羽和张飞都劝说放弃吧，这个人没什么了不起的。但刘备这个人呢，他也知道自己现在已经没办法了，必须得寻找人才，多跑几趟也无所谓。那第三次呢，刘备来到了，终于见到诸葛亮了。其实为什么会出现3次呢？主要是诸葛亮啊也在考察刘备，因为他觉得选择一个君王一定要有手段、有谋略，然后锲而不舍、有恒心，这样才能打造天下。那这样的话，2个人见面就一拍即合了。诸葛亮呢也同意去帮刘备，并且呢在这个草庐这一块分析这个天下局势，最终呢帮刘备确定了这个战略啊，就是先要寻找根据地，然后有根据地再去争夺天下。刘备当然非常高兴啊，因为他之前没有人为他这样确定战略目标。说白了，在封建社会古代争夺天下，你有了战略目标，你才能去实现。你光有战术，边走边打肯定不行。自古以来呀，一个开国君主他都是有强大的战略目标的。刘邦有，是吧？刘邦有下面好几个人才，你像后面的李自成没有。如果他有战略目标，有根据地，那就好办了。还有一点呢，诸葛亮当时真的是被刘备感动的吗？不是，他其实啊，他选来选去呢，也只能选择刘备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当时大家的情况基本上是北方曹操已经基本统一了，南方呢孙权，刘备呢也是一股势力，但不是太强大。在曹操那边、孙权那边人才很多，诸葛亮呢如果去投奔，他一开始肯定不会说就进入人才第一梯队，不可能成为曹操或者孙权的心腹，他要一步一步起来，是熬资历这一样的才可能成功。而刘备当时已经没有什么军师，没有很好的人才，那诸葛亮把这些战略目标一说，就震撼到刘备，当即好像就拜他为军师，那等于成了集团的2把手。那诸葛亮肯定愿意啊。所以说来说去，2个人呢都有自己的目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诸葛亮呢，于是就出了古隆中，出了这个草庐去辅佐刘备。结果啊，他一出山就打了几个漂亮的翻身仗，一举呢奠定了他的地位，使得刘备集团的人呢都对他比较信服。这一块有一片农田，据说呢就是诸葛亮在这里隐居种的田地。按照一些资料记载，诸葛亮当时在这里种田大概是有100亩，我感觉是夸张了一点，因为诸葛亮属于没落的贵族，说的通俗一点就是一个小地主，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他属于名士，又是文化人，在那个时候的文化人跟普通人是不一样的，他又结交了很多人，你叫他天天来这里种地不可能的，所以说他只是偶尔来这里帮下忙或者来弄一下，实际来讲的话，种田是另有其人的。在这里还放了一些牛的雕塑，展示的是耕地的场景。耕地可能很多人没见过啊，
因为现在是机械化占多数。不过在有一些山区里面的农村还能看到牛耕地，我小时候肯定是见过了，我自己也放过牛。在这里有一座石桥，是叫做小红桥，在当年出入这个草庐的必经之路。刘备当时第2次来草庐是冒着风雪，在这里呢是与诸葛亮的岳父相遇。现在去草庐看一看，就诸葛亮生活的地方。在这边还有一个隆中书院，以前这里是一所学校，现在这里面好像是展示了一些诸葛亮一生的故事。这就是年轻时期的诸葛亮，挺帅气的。据说诸葛亮确实长得可以，但是他的妻子传说一般脸上有个胎记，不知道真假呀。草庐是在这个半山腰，这里呢还有一块碧玺驼碑，历史也是比较久了，400多年，是明朝嘉靖时期有人写的。这一块是草庐，往前一点大家可能看到就比较熟悉，因为在老版的《三国演义》里面呢出现过这个场景。那这个地方就是当时为了拍《三国演义》重新修的一个草庐。那诸葛亮当时真正住的草庐应该就是在这一块，到底是哪一个呢？还不得而知啊。不过看这个建筑风格就是那个时期的。这个地方也是分前后2院的诸葛草庐，那么我们就把它当作是诸葛亮当时躬耕南阳，就住在这里吧。东汉时期的那种风格跟我们之前在昭君故里看到的风格有点类似啊，每个时代的建筑风格都是有点不一样的。顶部呢就是那个茅草，从而说叫草庐嘛。这里还放了一个马车，诸葛亮可能去访友坐的就是这种车吧。中间是草堂，左右2侧是厢房，应该当时是接待宾客的。诸葛亮17岁到27岁就是在草庐这一块隐居生活的，大概是公元197年到公元207年。那这里啊，可能就是平时举行一些宴会的地方，因为他有朋友来他家里跟他交流，肯定就是在这个客厅草堂聊天喝酒了。后面肯定是他的卧室了。在这一块呀，他住在这里，他弟弟也住在这里。他是在这个地方迎娶了那个房月英啊。现在看不到什么，比较简陋一点，也没有什么塑像。这一块就卧室了，现在肯定是很简单，以前估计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毕竟隔了1000多年嘛。当时不光诸葛亮住在这里，他的兄弟也住在这里，好像是诸葛瑾吧。他们有好几兄弟的，并且呢，诸葛亮出山之后，他们几兄弟啊也是分开了，去了不同的阵营。你像诸葛亮去了刘备那里，还有呢他的兄弟去了东吴，也有他的兄弟去了那个曹魏那边。就是说他们家族啊就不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面，在当时的那种社会都是如此啊。当时门阀士族占据了主导地位，基本上那些大家族都会把家里的那个人呢送到各个地方去，只要有一个人成功了，就能保证他们家族长盛不衰。这是他们那些门阀士族的一个手段呢。关于诸葛亮出山后面的故事，大家都非常熟悉了。他快速的帮刘备稳定了局势，成功的占领了荆州、益州之地，与孙权、曹操形成了三足鼎立之势。在公元221年，刘备称帝，诸葛亮呢被任命为丞相。到了公元223年，由于呢刘备攻打东吴失败，在白帝城托孤。当时刘备对诸葛亮说：“你的才能是曹丕的10倍，必定能够安顿国家，终可成就大事。如果我的儿子啊可以辅助，你便辅助他；如果他没有才干，你可以自行取代他。”关于这个托孤呢，有一个野史就这样说：当时诸葛亮的旁边呢是埋了刀斧手，如果刘备说的这些话，诸葛亮答应了，说我会按照你的指示来办的话，刘备很有可能会把诸葛亮杀了。结果呢，诸葛亮却是说，哭着说：“我一定报答你的恩情，竭尽全力的辅佐
直到死而为止，就相当于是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刘备很快就去世了，刘阿斗继位，诸葛亮呢算是掌握了蜀国的全部大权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诸葛亮就进行北伐，数次北伐都失败了。到了公元234年，诸葛亮呢又再次北伐，这一次是最后一次。当时诸葛亮是屯兵在陕西的五丈原，结果没有想到这次呢在这里生病，并且日益严重，最终呢在公元234年10月份，诸葛亮呢在五丈原去世，终年54岁。随后被士兵运回汉中的定军山脚下安葬。我们前方看到的就是诸葛亮的墓。诸葛亮当时确实是做到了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在他死后的30年，到了公元263年，刘阿斗在成都开城投降，标注着蜀汉灭亡。那关于蜀汉灭亡，很多人都认为这个是由于刘阿斗的不抵抗，他投降导致了这个国家的灭亡。那其实呢，蜀汉灭亡跟诸葛亮也可以说是有一点点关系的。自从刘备去世之后，诸葛亮掌握全部的大权，基本上什么事情都由他处理。刘阿斗呢成了一个傀儡，诸葛亮呢自己也没有注重人才的培养。蜀国本来就是实力国力比较弱一点，加上人才又断层，这样就导致他在后面的竞争力是越来越小。大部分人说刘阿斗无能，其实你回过头想想，诸葛亮去世之后，刘阿斗呢又做了30年皇帝，在他做皇帝的期间，蜀国还是比较正常状态，还能维持，就证明他这个人并不是我们了解的无能的一个人。尽管说他不是很有作为的皇帝，但是守成之君还是称得上的。所以说蜀国灭亡的原因是多方面的，诸葛亮呢也有一点点关系。诸葛亮去世之后呢，他的这种忠义鞠躬尽瘁的精神受到历朝历代统治者的喜欢。那这个古隆中我们就差不多逛完了。关于诸葛亮的故事呢，我们就简单的说一下。这样的话，诸葛亮隐居的地方，诸葛亮去世的地方，以及诸葛亮的墓，我都去过了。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